胜利启蒙十三元，游对显，季对轩，柳岸对桃源，鹰鹏对燕友，枣木对寒轩，鱼跃藻，鹤成轩，醉胆对银魂，青城深幻阵，积雪用辕门，缕缕青烟放草渡，丝丝微雨杏花村，义雀王通谢太平十二策，出关老子，祝道德五千言，儿对女，子对孙，药圃对花村，高楼对睡阁，赤豹对玄元，妃子髻，夫人轩，旷野对平原，袍八能鼓瑟，博士善吹勋，夫妇长眉思义使，萋萋芳草愿王孙，秋夕月明夫子黄冈游赤壁，春朝花花十家金谷起荒原，歌对舞，德对恩，犬马对鸡豚，龙池对凤爪，宇宙对云屯，柳巷阁里英门，立鹤对啼猿，柳摇春白昼，梅弄月黄昏，岁冷松云皆有节，春轩桃李本无言，赵婉琪蝉，岁岁秋来气恨，啼敲十五鸟，年年春去伤魂。